好，那么首先还是要复习一下我们就是上次课学的一些东西啊，就说一下啊。上次课我们实际上主要讲到的是这个关于这个多重循环里面啊，多重循环里面还有一个循环是什么呢？用这个 switch 可以代替什么？if else if 是吧？if 和 else if，然后 else if 这种形式的话怎么样呢？我们可以用这个 switch 的这种形式来代替它啊。这种形式的话怎么样呢？它这个结构写得更加清晰，而且怎么样呢？它的性能是比多重 if else 语句要什么呀？性能要高啊。那么如果碰到这种循环的话，建议大家用这种方式来做，是吧？啊，这是第一个关于这个循环的啊。那么接着我们说到的是关于这个循环的里面的有一些这个我们碰到的，这是实际开发中会碰到一些运算符，是吧？运算符主要是讲了一个什么呢？就是一个三等于是吧？三等于的话跟这个双等于有什么区别呢？我们这个 JS 里面双等于怎么样？它有转换类型的这个功能是吧？两个不同类型的这个什么数进行比较的话，它先把它转换成同一类型再比是吧？那么的话就是说字符串和数字比的时候，有时候是让它如果用这个来比的话，什么有时候是相等的，是这样的啊，因为它把字符串的数字转换成数字再比啊。这个时候的话，我们要用到什么？三等于，是不是呢？三等于是先比类型，再比大小，是吧？那么这个时候就要用到这个啊。一般的时候的话，我们都是什么同一类型的比，所以说用双等于还行，是吧？啊，接着我们说的是关于这几个什么呢？这几个运算符是吧？and 和 for 还有什么呢？for 是吧？啊，这几个运算符的话，应该大家就是在这个。程序中应该是已经清楚了，只是说我们的 JS 的写法和什么和我们 Python 的写法不一样，是这样的啊，有点不一样啊。好，这是关于这个上次课的关于这个条件语句的这些东西啊。好，接着我们说到是关于这个数组的一些什么呢？新建数组以及数组的一些方法是吧？数组的话就类似于里面的什么列表吧，Python 里面的列表啊。那么数组的话怎么样呢？我们有两种创建方法，一种是什么面向对象的方式创建啊，这种方式大家了解就可以了，不用什么呢？不用什么去每次创建用这种方法啊。那么创建的话还是用这个直接量的方式创建就比较快是吧？也比较什么直观是吧？好，那么数组的有些方法呢，那么常用的有哪些呢？就是关于这个数组啊，比如说获取一个数组成员的个数，用这个 length 是吧？length 啊。那么要获取这个成员个数干嘛呢？我们要有时候要做循环或者干嘛的，是吧？就要用到这个 length 啊。接着的话，操作数组里面某个成员的话，用什么呢？用这个下标是这样的啊，下标啊，下标的话是从零开始数的啊。这个 length 的话，它是从一开始数的，所以说这两个数是不一样的，是吧？这两个数一个是从零，一个是从一开始数啊，这个是要注意的地方啊。好，这是关于数组里面两个最常用的这个什么呢？这个这种方法是吧？一个是获取数组的成员的长度，一个是操作数组里面某一个成员，是这样的。好，那么如果说我们想还有其他方法啊，如果想在数组里面什么嘞，增加成员或减少成员的话，可以用这个 push 和 pop。push 的话是从后面，从数组的最后增加成员是吧？push 一个元素啊。pop 的话是从最后面删除一个成员是吧？啊，然后的话还这个按 shift 和 shift 什么刚好相反是吧？从前面增加一个成员和从前面删除一个成员啊。好，那么的话还有一个什么呢？reverse 是什么呢？将数组整个的反转一下啊，反转啊。好，接着的话如果说我们想获取某个什么呢？某个成员在这个数组里面的索引值是吧？我们就可以用数组。这个数组怎么样呢？index of 的一个方法，然后把这个成员放到这个什么呢？这个里面是吧？那么就可以获取这个成员它的索引值，在这个数组里面的索引值啊。这个值的话怎么样？也是从零开始的吧？从零开始的啊。然后还有一话，还有一个方法是对数组进行切片是吧？就是对数组进行切割。切割的话是什么呢？就是有三个参数，应该是啊，第一个参数是开始的切割的位置，第二个参数的话是。从开始的位置删除的成员的个数是吧？第三个和第四个以上这些参数是什么？你要在这个位置上，在这个位置上增加的成员的值是吧？比如说你要增加三这个成员是吧？增加四这个成员啊，这是增加的值啊。这个的话就稍微有一点点复杂啊。
好，那么的话，这是宿主的一些方法，还有一个方法是什么呢？把宿主什么可以通过 join 转换成一个字符串，是吧？ join 的话怎么样呢？你可以用这个，用这个 join 里面写一个字符串来拼接这个什么呢？宿主转成字符串。如果说这个里面是空的话，那么它就什么样？直接把宿主什么拼成一个字符串，是吧？中间没有间隔啊。好，这是关于这个宿主的一些方法啊。接着的话，宿主里面还有什么？多维宿主，是吧？那么我们用的最多可能是多维的话，可能就是二维宿主了。二维宿主里面怎么样呢？我们可以什么用这个下标，是吧？下标的两层下标啊，第一层下标是什么呢？就是宿主里面哪一个小宿主，是这样的，指定哪一个小宿主，这一个小宿主相当于是它里面的一个成员。然后小宿主里面再来什么呢？通过下标来选择某一个小成员，是吧？某一个真正的成员啊。好，这是关于这个多维宿主啊。好，宿主说完了之后，我们就说到的是关于这个循环语句。为什么要循环语句呢？实际上我们怎么样，如果想批量操作宿主里面的成员，是吧？那么就用到什么呢？这个循环语句，是吧？否则的话，我们宿主里面有多少成员的话，我们要写多少句，是吧？那么批量的话，相当于是这里面写一句，然后通过这个可以什么呢？这里面有多少个什么范围，我们这个语句可以执行多少次，是吧？可以批量的循环啊。那么你如何批量操作宿主里面成员呢？通过这个循环里面这个下标吧，这个索引值吧，这个索引值就给到那个下标值，是吧？就可以依次操作宿主里面的成员，是不是这样的啊？这是循环语句啊。好，那么的话，循环语句我们又做了一个什么呢？就是把什么主要的是什么？把宿主里面的数据放到这个什么页面的列表中，这样一个什么？这一个实际开发中经常用的一个例子啊，就是用循环的什么呢？我们循环拼一个字符串，是吧？这个字符串的话是什么呢？就类似于我们这个页面上的那种结构，是吧？把它拼完之后塞回到这个页面上去啊，通过 in 的 HTML， 是吧？啊，这是关于宿主的这个比较常用的一个例子啊。好，接着我们说到的是关于这个宿主去从的这个啊。好 ，while 循环呢，大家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啊。宿主去从的话是什么呢？是面试中经常考的一个题目啊。宿主去从呢，它的原理实际上是原始的宿主有重复的啊，新建一个宿主啊，然后的话把不重复的塞到这个里面去，是吧？最后形成一个新的宿主啊。如何把不重复的塞进去呢？我们就是这样做了，是吧？用这个 index of 这个方法怎么样呢？那么它只是返回这个某一个元素第一次出现的这个什么索引值，是吧？那么我们比较一下循环的这个索引值和第一次出现的索引值，如果相等的话，相当于是第一次出现的我就把它塞进去，是吧？如果再来一次的话，就是这两个值是吧，这两个值就不等了，不等的话怎么这个循环就通不过吧，就是这个if就通不过，是吧？那么这个数就塞不进去，所以最终我们塞的是永远是这个元素第一次出现的元素，是吧？那么就会怎么达到这个宿主去从的这个什么这个目的啊。好，这是关于这个宿主啊。接着我们说到的是什么呢？关于这个宿主里面我们元素里面获取的什么呢？第二种方法，是吧？获取元素第二种方法是什么呢？通过标签来获取，是吧？标签获取的话，这个时候获取的是什么呢？它是获取的一个什么选择集吧，一次能够获取多个啊，它不是通过 ID 的话一次只能获取一个，是吧？那么它一次获取多个，所以它是一个选择集的话怎么样呢？那么我们想操作它怎么呢？可以通过循环来操作吧，是吧？那么单个的操作的话是不行的，比如说单个操作，是吧？比如说我们用这个选择集直接设置它的这个背景色是不行的，是吧？因为这个什么呢？它不是某一个元素，它是一个整体的元素组，是吧？是一个组，所以说它没有这个属性。所以说我们想操作它的话怎么样呢？必须单个的操作，是这样的，单个操作，或者是怎么样用循环来操作吧，循环来操作啊。那么还有一点就是啊，这个例子没举的，就是说如果说我们想获取某一个范围内的那个这个标签，是这样的，那么我可以怎么样先制定一个范围吧，比如先用 ID 获取到某一个 URL， 然后在这个 URL 里面再去通过这个方法获取 LI， 是吧？就可以获取到某一个范围里面的标签 LI， 是这样的啊，这样可以达到一个控制的精确控制的一个目的啊。好，这是关于这个获取元素的第二种方法啊。好，
接着我们说到是这个组成吧，加速率组成的话是什么呢？分为三块啊，分为哪三块？就是说我们基本的语法，比如说变量怎么定义，函数怎么定义，什么循环语句怎么写，这些东西是吧？它是一些语法的东西啊，这些东西的话就属于这个什么 ECMAScript 这个什么呢标准制定的一个语法啊。当然有很多其他的语言也是按照这个语法来实现的，是吧？比如说我们 JavaScript 是按照它的语法来实现的啊，比如说 ActionScript 那个 Flash 里面的那个什么编程语言也是通过这个语法来实现的啊，就是我们 JavaScript 是它的语法，这种语法的什么规范的一个实例，类似于是吧？我按照你的规范来实现我这样一个语言啊。那么这是第一块是吧？第二块的话，我们 JavaScript 可以什么呢？操作 HTML 吧，是吧？这是它特殊的地方。那么它这个东西叫做什么 ？DOM 是吧？就文档对象模型啊。好， JavaScript 还有一个特点，它可以操作浏览器的一些方法是吧？比如说让浏览器弹一个框啊，让浏览器帮我们怎么样？帮我们计时啊，帮我们计时来调用一个函数啊，是吧？那么这些东西是属于浏览器的一些方法，这个叫 BOOM 是吧？那么 JavaScript 的话，它的特殊性是什么呢？它有这三块组成啊，就是区别其他语言的一个特点啊，有三块组成。好，接着我们说到一堆什么呢？字符串的处理方法是吧？好，字符串的处理方法的话，那么就是常用的可以说一下啊，加法是最常用的是吧？就是两个字符串拼接啊。如果是数字加的话，就是直接加，是吧？两个数字加的话，直接加。如果数字加字符串，是这样的，那么就什么呢？相当于什么呢？字符串相加，是吧？当着字符串直接拼出来啊。好，还有一个方法是什么 ？passint 方法是什么呢？将我们的什么字符串转换成整数，是吧？如果是小数的话，怎么样呢？小数的它也转换成整数吧？啊，小数也转换成整数啊。好，这弹出12，是吧？好。pass float 的话怎么样呢？就可以把小数的字符串转换成小数吧。啊，那么如果碰到这种情况的话，就用 pass float 啊。好，接着的话 split 是什么呢？把字符串切成什么呢？切成数组啊。数组的话可以用什么呢？用一个字符串来切啊，已有的字符串来切，或者是用空的字符串。空的字符串的话，就是每一个字符串怎么呢？就是什么生成一个数组的成员吧。啊，切得很散是吧？好。char_l 是什么呢？就是可以通过字符串的这个索引值啊，来获取字符串啊，获取字符串里面某一个字符串，是这样的。index_of 方法是什么呢？可以获取某个字符串在这个字符串里面的什么呢？它的位置也是索引值吧，从零开始啊。好 ，substring 的话就相当于是切片啊，切片的话不包括这个 end， 是这样的，不包括 end 这个地方啊。那么的话，如果是只写一个数的话，就是从当前的这个什么参数切到末尾，是不是这样的？切到末尾啊。好，那么 uppercase 和 lowercase 是什么呢？将数组什么？将这个字符串大写转大写或转小写，是吧？好 ，reverse 的话是什么呢？啊，没有 reverse 啊，字符串没有 reverse 方法啊。这个的话是什么呢？就是一个例子，就是一个经典例子，什么把字符串转成什么呢？翻转，是吧？翻转的话就结合了数组的方法和字符串的方法，是吧？字符串先切割变成数组，数组转化，数组反转，反转完之后把数组再 join 什么，再生成字符串，是吧？好，这是一个比较经典的方法啊。好，那么的话我们这个没有说啊，接着我们就直接说到的是什么呢？说到了定时器吧，是吧？啊，定时器的话，那么就是我们就是。讲到定时器有两种定时器啊，一种是什么呢？只执行一次的定时器吧，那么就是 set timeout 啊。还有的话，关闭这个定时器的话用 clear timeout 是吧？那么还有反复执行的定时器的话是什么？ set interval， 然后关闭它的话用 clear interval 啊。如何关闭它呢？我们需要什么？把这个定时器开了之后，赋值给一个变量是吧？关的时候什么？直接把这个变量写到这个里面来就关掉它是吧？好，定时器怎么开呢？是吧？开定时器，然后是定时器的话，两个参数，第一个是什么？一个函数吧。第二个是什么呢？是个时间，是不是这样的？时间啊。好，那么的话啊，这是这么开啊。这个函数的，这是一个函数名称，是吧？实际上我们也可以把这个函数名称换成一个什么匿名函数吧，换成个匿名函数来开啊。好，这是关于这个定时器啊。那么关于定时器的话，我们就做了一个什么呢？做了一个动画的例子吧，啊，做了一个动画的例子啊。好，那么的话，这个大概就是我们就是上次课说的一些东西啊。